那个同学，我们今天就是要讲说，一个东西碰到另外一个东西的时候，它会有一个音效出来。那你就可以这样做就是说你打 Pygame Mixer 或者是 Sound 都可以然后 tutorial 就家教的意思啦就教你怎么样做那你就可以选这里面，比如说选这个那你选进来以后呢它就会告诉你在不同的情况下的声音的，譬如说这个就是说你一开始玩游戏就有一个音效进来那譬如说我们就可以选它在这底下，譬如说它在这里有一个 sound 对不对然后它定义一个东西叫 effect 就是它一个哔哔哔哔的一个声音的 wave 档进来，对不对当然你也可以选 MP3你也可以选 MP3，对不对然后呢，在 Effect Play 这样那我们现在用的就是这一个那譬如说呢我们用先前的贪食蛇的例子来讲譬如说贪食蛇里面我这个 Pygame Mixer Sound，我把这个喵这个是我从 Scratch 里面抓出来的Scratch 里面有音库，对不对那譬如说在这里你可以到 Program 里面的 S4A 或是 Scratch 里面的 Media 里面 Sound Animal 里面我抓一个喵，我把这个喵呢放到我的桌面来放到我的桌面放到我的桌面再放在这里，对不对喵这里放在桌面上，然后呢我的档案跟它是在同一层，对不对跟这个喵的声音是同一层，然后呢所以我这里我就直接可以来取它，我取出来的名字叫做 SoundCat， 这只猫的声音SoundCat 这个名字你前面这个你可以自己随便取前面你只要自己能够看得懂就好。好，那我们前面讲过贪食蛇怎么做，对不对那做完了以后呢，你就在它碰到它的时候，这里我们先前有跟大家讲过嘛，对不对在这个地方88行、81行、87行这里说，假设说呢，它的 x 坐标跟它的banana 的 x 坐标，还有它的 y 坐标等于它的 y 坐标的时候，我分数就让它加1，对不对？然后呢，我刚刚已经定义了 SoundCat，对不对？我已经输入进来了，对不对？那我就让它 play 就好 SoundCat play， 这样就可以了那这样的话呢，你就会发现说呢如果我发生这个事件的时候，我就有声音出来。那我们现在来试看看就是这里那我们就那我就看看说，好吃到的时候就有一个那个，对不对对不对就有声音出来。它就吃到的时候就同时会有一个声音出来，对不对好，所以呢这个就是今天要大家来做这个音效的。首先你就是要先把音效放进来，那放进来你也可以用 MP3 都没有问题那然后呢你就进来之后你给它取一个名字，然后呢在碰到它的时候，然后再用一个 SoundCat 点 play， 这样它就能够播出来了当然你们也可以想一想我怎么样让它暂停，怎么样让它能够所以老师现在给你们这个作业点 play 的，对不对那你现在也想一想怎么样让它能够 stop， 怎么样能够 pause， 能够暂停跟 stop，这个都有它的程式你们都可以试着做看看一下。